这样么？农用茶米是啦，点这样么？二光这些农啦，点这样么？走比古之人你点这样么？刚有自啦，如平安风景。你都见不有，阿姨接送你先就等你，别着龙大头头儿穷。说热情就得点这样么？就没两个我点这样么？那一些你嘎嘎点这样么？我的啦，他也做的这。起还是莫就弄着点这样吧，你本手让手的起还是莫就弄着点这样吧，你本手。